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纯味香港》。今天我们在闹市尖沙咀，但是我带大家去一间很有特色的居酒屋。这居酒屋地方比较隐蔽，那从这儿一直走下去，到了那里，你就会觉得，哎，好像到了东京。因为这一家居酒屋呢是在东京的目黑区，它叫中目黑，是个很出名的一间居酒屋。那么我刚才从这里钻过来，人弯一弯腰，然后再直起身呢，那就是一个日本饮食文化，就好像把一天的工作都放下来了，然后在这儿舒舒服服的吃点东西，喝完酒，来。よさん、よそ、よさん、よそ、よさん、よそ。嗨，那。在这个店里呢，还可以打年糕玩。逢每个星期4、5、6、3天，你如果在这儿吃飯呢，你不妨也來玩一玩。師傅，你呢個豬豆咧，即係同平時即係80嗰啲豬豆唔同喎。呢個豬豆咧，其實係要炒嘅，炒香咗個皮咧，咁其實我哋再落鮮牛油嘅，配合啤酒咧，其實係一個幾好嘅配合咯。即係日本總店都係咁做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啦。即係而家呢度啲嘢係咪同日本總店啲做法都一樣㗎啦？係，我哋同日本做法係一模一樣嘅。係嘛？咁你除咗豬豆，仲有咩介紹俾我食啦？今日就介紹一個日本唐揚豆腐啦，即係簡稱炸豆腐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嘅豆腐咧係選用日本嘅優質嘅有機豆啦，我哋唔會上粉嘅，係直接研究豆腐去炸嘅，炸到出邊咧金黃色外脆內軟。出邊同埋裏邊個對比咁大，靚啊！因為每家居酒屋的這個食物都不一樣啊，所以每家居酒屋都有它的特色。你看這裡呢就有個麵包，然後配什麼呢？你看這明太子啊，橄欖油放在麵包上。明太子本来就有那种咸鲜味儿，再加上那个橄榄油的油润，然后有一点已经泡在油里边的土豆丝，跟这个面包一起综合在一块儿，吃一口喝一口酒，这种感觉呢就是很舒服。接下去呢就是蟹盖甲螺烧。甲螺烧是什么呢？它这个里边有蟹肉，还有蟹膏。然后呢，用那个miso，就是面豉，让它一起烧。这个呢，可以就这样吃下酒，也可以呢，放在这个面包上，慢慢的吃，慢慢的喝酒，很腻乎的那种蟹膏的香味儿，加上面豉的那种调料，整个人吃都静下来了。刚才吃了2个小时之后呢，我们就来一个分量大一点的。这个3味鳗鱼饭呢，也叫鳗鱼茶鸡饭。为什么叫3味呢？3味它是这样，因为这里刚才师傅跟我讲，你如果想吃这碗饭的话呢，应该分3个步骤来吃。第一个，先试试看那个原味的鳗鱼，完了以后呢，再把这个鳗鱼跟饭就拌在一起吃，那么这已经是2个步骤了，先吃鳗鱼，再吃鳗鱼饭，最后呢就轮到茶记了，再把这个芝麻磨好了以后放进去，再把这个茶汤倒进去，泡了以后再放一点瓦萨比，然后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味的鳗鱼茶鸡饭。因为中目黑这家店的它的那个总店是在日本，他们经营习惯里边呢有一点很有趣，每天的那个餐单都是由他们手绘手写，你看这个完全是一个艺术品，你看这里是日子，你看，然后这里是一个菜单，很有趣。所以刚才一开始我就说，哎，虽然人在尖沙咀，但是你到这儿一吃东西，你好像人就到了那个东京。